一袋有几根？3根到6根宝，每一包都是1斤装，一包里面3根到6根啊，3根到6根。里面有配好的汁吗？有，包装袋里面的汁长这个样子，看一下姐。最后110单。感谢关注啊，谢谢大家。回去之后打开吃，再播10分钟我就下播了，哥姐们。再播10分钟我就下播了。还有90单，联系一下商家客服，问一下是什么情况吧。推荐什么口味？香辣和泡椒。手剥笋买香辣和泡椒啊。推荐什么味道？香辣和泡椒宝，我吃的就是香辣的。这个香辣真的我自己回购很多单，谢谢家电清洗啊，感谢你。最后80单库存啊，卖完我就准备下播了，再播10分钟。有啥口味？手剥笋有3个味道啊，我给你看一下，2个味道，3个味道，1个味道，2个味道，3个味道。手剥后50单库存。最后50单库存，最后50单库存啊！喝的啥？牛奶，牛奶，牛奶，宝宝。牛奶，牛奶，我准备下播了啊！你们如果不买的话，我准备下播了，下播了，下播了。下播了，再播几分钟我就下播。什么快递？普通快递。
普通快递宝宝，邮政极兔，普通快递啊。还有最后50单库存啊，最后50单库存。邮政极兔，邮政极兔发的就是普通快递。有什么味道？老味道、香辣和泡椒，总共3个味道。手剥笋总共3个味道，老味道、香辣和泡椒。你不是很能吃辣的话，就买香辣；喜欢吃辣度高的话，买泡椒。